各位同心，那我们现在开始上课哈。这节课由我们陈泰山讲师演讲，请掌声欢迎，谢谢。谢谢哈。第三天了，看大家好像都没有那个精神疲累的样子哈，可见我们的讲师已经讲得很精彩哈，对不对？三天了，第三天嘛，今天就要结束，要打包回家了哈。对。来台湾民政课有没有一些观念上的改变？有没有？有的举手，有没有？有哈，颠覆你们过去的那个思想，对不对？思考，对不对？那我想第三天呢，顺便复习一下这两天哈，我们一些讲师、一些老师给你们讲个有关日苏美战台湾的地位，给大家加深印象啊哈，给大家加深印象。我来自于台东哈，东海岸，我的名字叫嘎照，嘎照是阿美族的名字，绝对不是跳蚤，也不是蟑螂哈，嘎抓不是了哈，嘎照是我们阿美族的菜切阿名，每一家每一户都有嘎照，嘎照是有远见的意思。这个人如果说这个他的父母亲生了这个小孩，对他说，哎，这个小孩要像他的那个舅舅啊、叔叔啊、阿公一样的话。就会期许他的小孩要跟他的这个优秀的长辈一样哈。那嘎照这个有从过去哈，我们阿美族的社会里面哈，有一个地方叫比嘎扎万，比嘎扎万就是瞭望台的意思。那有一个阿美族的勇士呢，就会爬上去，眼光四方哈，就看看有没有敌人进入到那个我们的传统领域这样子哈。那待会呢，也顺便跟他讲，其实阿美族东海岸就好像整个台湾的东部哈，在日本1895年日本统治以前，从来没有一个殖民政权殖民我们那个区域哈。西部是有啦，从什么荷兰啊、西班牙就开始了，郑成功哈，一直到了大清帝国，我们那边从来就没有被殖民过。我们那边被那个美国人说我们那个地方是野蛮的地方，化外之，就是中国人说化外之地哈。好，那我的故乡哈非常的美丽哈，非常的美丽。好，三仙台漂亮对不对？对，这个是100年前才开始有外来的移民进入开始破坏的哈。所以原本的地方就像这样很漂亮，都是原来的很自然的哈，对吧？三仙台的日出，睡哦，嗯，好，这是哪里？日月高台哈，嘉年华。你看那个后面的景都没有破坏，也没有庙，有没有？都还是原始的。哦，这个应该大家也知道，博朗大道，哦，金城武，这个是名人效应哈，嗯。有去过的举手。哦，表示你们还是爱台湾的、啊。OK， 好，简单哈，给大家复习一下台湾的历史阶段哈。我们就从马关条约开始哈，因为这个东部的这些高沙族也是从这边开始改变了哈。那1895年马关条约，1895年的5月29日。日军进入奥迪哈，登陆。1895到1915年史政时期哈，这个时候大日本帝国从哪里？从大清帝国拿到了台湾的领土，对不对？那么拿到了台湾的领土，他们发现不是他们想象的那种领土，是那个一半的西半部的领土，所以他们从这个地方准备要开始在台湾。执行他们的权利的时候，他们要友善，要善待这个土地的时候，发生了很多事情哈。所以从1915年到1937年，哦，其实从1895年到1915年，它是一个阶段，开始到高沙族的地区做征服的动作，所以死了很多人，总共有150次的征服的那个次数哈，死了好多日本那个军人。然后到了同化时期，1915年到1937年，
黄明化时期1937到1945，好，最重要的是跟台湾大日本帝国跟台湾发生有签约的关系是在哪里？什么时候？1945年4月1号，正式纳入了日本帝国的宪法领土范围内，所以我们称4月1号叫做什么？行宪纪念日。应该那个温老师有讲过嘛？第一天好，中华民国接管这个他讲说台湾光复，秘书长一直强调没有台湾光复节，这个是占领的开始。然后旧金山和平条约。好，我们再看整个台湾70年这样融入，我们被这个美国法院判决说台本土的台湾人70年间在政治的炼狱当中，因为我们一直无国籍哈。秘书长有秀过那个行政院的公文，对不对？我们是被迫怎么样？强迫成为中国人哈，强迫成为。那么很多人一直以为美国跟日本的太平洋战争，其实太平洋战争是战胜者的定义的名称了哈。但是对大日本帝国而言，那个叫做大东亚战争，因为大家对大东亚共荣圈没有概念。我稍微提过这个，上网查，大家有兴趣的上网查查得到哈。大东亚战争主要就是要，好，这里帝国主义指一个国家跟民族直接用间接的方式统治一群人哈，可以夺取领土，进行政治跟经济上的控制。所以新帝国主义大概在1870年兴起哈，那主要事实上那个时候的白人有没有？当时的白人有极高的文化优越感，所以其实这个叫讲难听一点，就叫做什么？大东亚战争就是类似美国的种族的战争一样，就是林肯不是有那种那个平反黑人的那个战争不是吗？大东亚战争就是反对欧洲的这些列强来到东亚、东南亚跟东北亚执行殖民，殖民就是奴化嘛，奴役就是奴役当地的人哈。所以你看这里就讲的很高傲的话哈，他说是崇高的使命感责任，而白人所负责的不是占领，是托管白人的负担。他说我们殖民你们是我们的负担了哈。那这里说在政治方面是，其实国家安全需要基地、战略物资、缓冲国及交通线的控制。在过去欧洲这些列强，他们的眼睛往亚洲的时候，那时候的亚洲还是非常的不是很文明哦，所以他们认为这个地方是新大陆，他们就开始用他们的船的那种进步哈，到处到全球这样绕，所以。你们可以知道，好，我们来看这个哈。那时候的大英国血曾是世界建立最大的殖民帝国，全盛时期全世界哦1/4的土地人民都是英国的势力范围哈。好，再来，哎，我们来看欧洲国家殖民的列表，这是东亚而已哦，东南亚还没算进来啊。葡萄牙有没有？这个部分就是他们的殖民地，马六甲、澳门、印度尼西亚这个哈。这个我们有空上网自己查哈，有没有？荷兰、西班牙、法国、德国，通通都有。再来英国，英国最多，你看香港啊、新界啊，天津啊，什么中国里面也是有哈，长江流域这里也有，意大利，哈，比利时，通通都有哈。好，反对欧美列强殖民亚洲各地，这个是叫大东亚共荣圈，大家知道就好了。过去。这个历史不是我们所读的这样了，我也没有读过这个东西。后来上到了民政府之后，发现我们有必要再进一步去了解更多的一些真相。大东亚共荣圈初期是大日本帝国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中提出的东亚从西方殖民统治中解放，建立联邦制的构想，政治号召，这个就是总理大臣有没有第二次声明
这里我们去看，大东亚新秩序易树立，日满中三国相互体系建立政治、经济、文化等方面的互相连环关系。所以大日本帝国、东亚、东南亚共存共荣的新秩序为目标。哈，好，哦，这个就是。那么这个里面包含大东亚共荣圈中，日本本国与满洲国，中国是汪精卫的政权，为经济共同体，东南亚作为资源供给的地区，南太平洋为国防圈，为实现大东亚共荣圈，1942年日本内阁在跟这些人谈开会，日本首相是东条英机，满洲国是张景惠，中国是汪精卫的政权，当时的行政院长，中华民国的行政院，这是那时候的中华民国是汪精卫的，不是蒋介石的，是汪精卫的代表。泰国有没有？菲律宾自治邦总统，缅甸国，自由印度临时政府，大东亚会议在会后发表大东亚共同宣言。这个太平洋战争是这样引起的，都是为了资源，为了经济的，好，这是大东亚共荣圈最大的范围，有没有？日本、满洲国、中华民国这边呢，这个是谁？那个汪精卫啊，这个印像这个越南啊、缅甸啊、泰国，一直到这里新几内亚这一带，整个是整个大东亚共荣圈。那这个区域几乎已经被欧洲的这些列强怎么样殖民了，看到土地就抢，如果抢不够，再打一场啊，再打一场。好，好，大日本帝国共荣圈的要土有没有？大日本帝国、欧国、中华民国、缅甸、泰国、菲律宾，整个。好，为什么日本要跟美国宣战？就是因为他们不希望要，他们其实就是要赶走这些列强了，不要再来亚洲来殖民了，哈。好，我们再看中战条约的台湾，哈。台湾主要有两个条约了，哈，我在过去有民进党比较那个的时候，尤其是阿扁在执政的时候，他们就开始谈台湾，台湾人，台湾是台湾人的，所以呢，我们要民主自决，听起来很正确，哈。如果我们没有这种论述的时候，我会相信这个，台湾人是台湾，台湾是台湾人的，我们应该要依据联合国的那个那种标准。我们有领土，有人民，有国家，有政府，可以形成一个国家的形态，可以当地的住民就可以用住民自决的方式决定他的最终地位。那如果说台湾没有这两条约，这句话是就 OK 了。但是台湾并没有因为这个两，因为没有，我们不能说想用这种方式怎么跳过这两个条约。台湾的地位，这个上面叫做什么？日属，下面叫美战，啊，对不对？那两个地图，对不对？这个让两张照片，这个应该有讲过嘛？第一天晚上的时候，有没有？这个叫二重桥，代表皇居，代表日本天皇，这个是美国，这个代表他对台湾的占领。好，这个看过了哈，那我就要强调这一点就好了。这个跟这个人跟这个人签的约，好，大日本帝国拥有台湾的主权，台湾永远让日本，哈。我们看这个，这个是马关条约的第二条，永远让日本，这个看过了，哈。我要强调的是这个，台湾全岛及其所有附属各岛屿，三仙台算不算？龟山岛算不算？绿岛、蓝屿啊、彭佳屿都算嘛，哈。你看澎湖岛小小一块也列入很清楚哦，连这个纬度清清楚楚的标出来了，哈。那钓鱼台算不算？其实钓鱼台是在当初大清帝国跟大日本帝国签的附属群岛，就是这个的范围内。但是西南群岛，像南沙群岛跟西沙群岛，是后来大日本1937年的时候才让高雄州管辖，所以南沙群岛到时候台湾地位正常化的时候，我们还要跟美国谈，这个是
到时候大家讲清楚。为什么南海跟东海出现了什么东西，你们知道吗？石油、天然气、能源，这里有很庞大的经济利益。你们想一想，中国什么时候出海打仗过？中国的历史里面没有，从来没有打出海打过仗。你们有认为有出海打过仗的举手，有没有？在你印象中，郑成功那个不算，那个是逃亡，那个不叫他打仗，那是逃亡。没有，对不对？中国从来不曾打出海打过仗，怎么有钱了就开始出来想怎么样？美国就警告中国说，你们这个行为是挑衅的行为，有没有？在中国在南海不是在什么什么礁，他就把它铺海普新生地盖好了那个机场。中国美国就跟中国讲说，你这个行为是挑衅的行为，请你们撤出南海，撤出东海。中国不是海权的国家，你们是陆权的国家，请你们不要随便乱出海。好，哎，当初的这个地图有看过吗？有没有？这个是日本1895年之后日本画出来的台湾地图哈，这条线就是高沙族的区域，就是我刚刚讲100年前这个地方还是野蛮人在住啦，野蛮人画外之人哦。好，这个部分是日本大日本帝国完成了整体的治理主权。我们跟你讲，我这边因为历史上我们的文献没有，我自己去跟我们的耆老人家问，在那个时候发生对日的抗战哈。好，武力征服高沙族的领域哈，我要先讲这个部分。当时日本领台初期，总督府参事池地六三郎哈，参照当时美国驻台领事哈，他们就说，请你提供美国政府以印第安争斗的经验，对高沙区的藩地问题提出意见，然后认为福尔摩沙岛内之高沙地人自日本帝国取得台湾以来未曾服从过，持续对帝国主权叛逆状态，同时对国家对此叛逆状态之身藩拥有讨伐权，其生杀余夺应只在我国家处分权的范围，哦，也就是旧金山合约也有这个部分了，处分权，对这个土地的处分权哈，待会我们会提到哈。什么叫处分权？这个土地里面的一切，你只要不要违背人权，你都可以执行哈。好，就开始研讨之后啊，这个身藩向来为大清帝国化外之民，所以依据割让条款条约而继续大清帝国主权之日本帝国，也不应视身藩为臣民。日本帝国与身藩之间不具国法之关系，只有国际法上的关系。所以这个领事哈，李先德将军，藩地无主论，无主地要怎么弄？就要征服，就用征服的方式哈。好，武力征服高沙族的领域，第一场七角川事件。七角川事件发生在1908年哈，那时候原住民的那个高沙族的地区，从来不会接受外来的政权，啊，外来的政权来就砍。所以你们看到的1930年的《赛德克·巴莱》，有没有看过《赛德克·巴莱》那部电影？有哈，猎人头是真的出丑。出草，哎，我那都出草，安尼啦哈。好，没关系。当时部落，哈，每一个头目，他底下就是五六百人，他就把它集合起来，就是一个很强大的武力。所以日本人吃了很多亏，哈，吃了很多亏。明治41年，他们分了三个阶段。第一阶段是1908年12月31号起事。要赶把日本人赶走。第二次42年，1909年，总共有三次。明治42年2月17日，最后在3月15日，台东厅长
身为茂柱，与大队长木下山一起至鲤鱼尾庄，就是今天的寿丰，主持归顺者的归顺仪式，并于会中再度促使七角川头目与奇来平原六部落的马滩方面的各部落头目举行和解仪式。这个在那个马绕绕事件的时候讲到重点了哈。好，第二场1911年陈广澳事件就在我们那边哈，三仙台。那这个我有参与田野调查，不过还没有做那种学者的那个哈那种。那目前我们调查的是这样哈，明治44年1911年7月24日哈，就发生了这个哈，有一个叫头目叫做阿善哈，打死了这当时的警察，就引爆了陈广澳事件。马绕绕是我们这个那个地方现在叫三民里了哈，三民里其实不是他原来的名称，三民里是三民主义嘛，这个是大中华思维的一个强迫我们要接受哈。但事实上我有跟我们的镇长讲说，能不能把那个地方改为马绕绕部落啊？但是我们的镇长被关起来了，还没有把事情做好。一个叫 Legard 的头目哈，就开始集结了附近的部落，所以有集结了马绕绕的部落。现在三民里哈，吉鲁古海、织田、嘎吉赖，哈，还有独立、白岸，300多个人就开始跑到陈广澳之厅。陈广澳之厅就是现在在三仙台北边5公里处，哎，3公里处哈。他们就在三仙桥下就打起来了，打打打打打，打到最后，随后总统那个总督府就派了8月4号来自台北厅、宜兰厅、台中厅、台南厅，连同台东厅之增援部队，分兵两北围剿阿美族联军。这就是当时的那个陈广澳之厅。其实这个里面哈，有一个大头目叫马亨亨。如果你们有到台东市人工湖，你们不晓得知不知道，有一条很大的路，那个叫做马亨亨大道。这个马亨亨这个大头目哈，有成日本的那些那个日本人哈，当初有就请他到这个地方去帮忙和解。那时候那个大头目说，我们阿美族是部落自主，你们惹出来的是你们自己去处理。第一阶段那时候阿美族胜利了，说我们已经把日本人赶走了，确实第一时间日本人都跑光光了，死的死，杀的杀，其他都跑光光了，有的往台东市那边跑了。结果台东市现在的台东市的这些那个居住的这些居民听到说，哇，这些阿美族人在杀人了，就纷纷的有从台南来的，从嘉义来的，就想要回去，怕被出草。跟照哦，犯人杀人哦，犯人杀人哦，就开始跑。然后就日本人就请马亨说：“你来主持。”这样，后来马亨不理他，说：“你这个你们日本人自己处理。”那日本人想一想，如果我们要征服这个土地，我们总不能说把它消灭吧，对不对？所以他们很聪明，就请了几个比较大牌的大头目哈，各族的头目，像泰鲁格族的啦、阿美族的，就找了5个人，就邀请他们到日本去游览。你们要去哪里吗？就看去参观他们的军事设施了哈，参观他们的飞机、大炮。你们想一想，过去的大日本帝国的那个武器，在那个时代应该也是顶 top 的哈，顶尖的。后来马上头目看到了这个情况，哇！这个可能打不过，没办法，你的弓箭怎么跟人家的大炮比？没办法，没办法。好了，回去我帮你们谈。最后嘛，透过马亨亨大头目回来协调，就跟那些知识的头目说，没关系啦，日本人说不追究你们的责任，但是呢，这个杀人的这些头目哦，你们还是要受到惩罚。所以他们就把他吊在竹竿上面，从那个竹竿那边把他摔下来。当天人没死，死后是3个月的事哈，因为重伤哈，算重伤哈。这个事情是因为马亨亨大头目调和解了，他们就办了一个和类似这个七角川的状况一下，他们就办了一个和解仪式。这个和解仪式代表什么？我们接受征服了，我们接受你们来臣，我们臣服你们了哈，我们接受你们了，是这个意思哈。好，雾社事件这个大家就比较清楚了哈，这个也是死伤惨烈了哈，这个电影看电影就知道了哈。
好，我们稍微知道一下，就是木纳鲁道兼田弥彦哈，2500人对1300人哈，啊，结局大家我们就电影上看得到，要不然就上网查就好了。好，日本在台湾统治哈，得到了这个主权之后，就开始在那个地方善待当地的人民跟土地。你们看看，从1904年到1944年，在台湾哈，他们的台湾籍跟日本籍的那个就学的比例哈，从3.8%哈到最后71.3%，非常的普及了哈，非常的普及。所以我们以前的老人家，其实在那个年代就已经很文明了，在世界上比起来哈。要不要给自己掌声一下？对了，好，领土被占领的人民，我们来看朝鲜跟台澎的处置不同哈。朝鲜与台澎的处置不同，旧金山和平条约不可能被取消，也不可能就片面的改变哈。为什么？因为这是当时的全世界的国家国会签署的。也不可，美国也不可能说我只是片面的决定，美国人也没办法。那既然是这个样子的话，既然这是全世界所认可的一个条约，我恐怕也不是我们台湾人自己想要决定就决定，中国人想决定就决定，绝对不可能哈。好，如果说旧金山和平条约要被取消的话，台湾当然就回到原来的地位嘛，不是吗？但是因为旧金山条约已经有了。既然已经被签订下来了，来，我们就看看日本、朝鲜跟台湾的处置哈。日本承认朝鲜的独立，你们来看看台湾，日本放弃对台湾澎湖之所有权利、名气与请求权。好，那其实日本只有承认这个部分啊，对下面这个部分有没有？朝鲜包括济州岛、济文岛、玉林岛所有名气，它的处置方式跟台湾的处置方式是一样的。因为你看这个原文是一样的哈，只有这个部分，日本承认朝鲜的独立。这个日本承认很重要哈，什么国承认，什么国承认？台湾关系法对中华民国到台湾执行管辖，关键就是四个字：美国承认。如果美国不承认，那就是违法，就是不合法，那就是侵入人家的领土。所以一样。如果说中华民国硬要在台湾选总统，美国不承认，有用吗？请你们到你们的所属的领土当总统，没有人会反对他。但是台湾是美国说了算哈，美国说不同意，你不准你在这边执行你的管辖，你这个总统选上了也没用了哈，也没意义。好，依据公约善待被占领的人民哈。这个公约，那个这个叫做是日内瓦公约哈。其实日内瓦公约其实主要就是，它是因为战争产生的一个结果。日内瓦公约是因为战争，因为战争没有人权，没有人权的问题，但是战后就有人权的问题哈，就有人权的事，所以它第一条、第二条、第三条都有什么？都有一定的那个规定啊，针对战俘啊，针对什么？但是呢？台湾的部分哈，我们先看这个了哈。所签约的地区必须制定充足的法律，当日内瓦公约被侵害时，要使成为严重的刑事罪行，也就是所谓的战争罪哈，战争罪。那2006年8月2号，蒙特内哥罗共和国采用四条公约时，他们已经被194个国家所认同，也就是说，这个日内瓦公约已经全世界都接受的一个条约哈。好，针对台湾的部分，我们要注意的是这个第三篇，这个上网查，我鼓励你们去上网查哈，鼓励你们去上网查。第三篇占领地的部分，从第14条这个地方哦，本公约赋予占领地内之被保护人之。各项利益不得占领，不得因占领领土之结果引起该地制度、政府之变更，或因被占领地当局与占领国所订之协定，或因占领国兼并占领地之全部之一或一部，而在任何情况下，
或以任何方式加以剥夺。哎，最近很像流行这一些事情哦。我们看你们最，我们回去看我们的媒体，现在国民党的党产有人要开始追了，因为国民党党产有太多这种情形哦。国民党党产在日内瓦的公约里面已经他们触犯了太多的那个，这是国际间的一些那个规矩哈。好，再看49条，不是秘书长不是说被占领的地方不要当兵不是吗？哦，这里有写了哈。第一个不能把我们的人弄到你们的领土，比如说不能要求台湾人送到金门去，强迫我们去金门或去马祖，因为中华民国的领土是金门马祖嘛，所以我们是被占领的地方，我们是不能被他们用政治的手段把我们赶走，我们他们要尊重我们这个在地的人，在地的人的人权哈。好，再来，这个我们有空我们再那个哈。再来就是说，占领国应采取一切必要步骤，以便利儿童辨认及其父母之登记，但该国绝不改变彼等之个人地位，亦不得使参加隶属的该国之各种组织。哦，其实我们自己去做那个了哈，因为我们以前不加不涉入这个部分，而且中华民国管辖下的台湾人，他们也不鼓励我们去看这个了，哦，对不对？我们看不到世界各国，现在也一样了。其实美日新安保条约出来了，台湾人看不到，我们完全不知道，我们都是靠媒体的资讯得到国外的资讯嘛，对不对？现在他们可以给你封锁，现在一直喊中华民国中华民国，那我们美国日本韩国菲律宾越南在干什么我们都不知道，他们都准备好了你们知道吗？都准备好了，你们台湾人准备好了吗？没有啊，待会我们继续哈。好，我们这个我们有空我们自己看哈。好，主要占领全国依据条约要正确行事，这个在第一次控告美国的时候法院有判决，要美国的行政部门依据正确条约正确行事，依据条约正确行事，也就是第二次秘书长台湾民政府在控告美国的时候，请你们回到旧金山和平条约的精神条例里面来正确行事。好，既然要正确行事，我们来吧。 USA 就是美国了哈，确认是台澎群岛的主要占领全国，这是在旧金山合约的第23条批准。好，这边有写 USA 嘛，对不对？有没有？这个是主要的占领权嘛。好，本条约签署国包括日本在内，应经过国会批准。本条约自日本之批准文书以及包含作为主要占领全国的美利坚共和国。OK， 这个无误吧哈，这个没争议了哈，应该是没什么，很明确的了，这个是很明确的。既然你是主要占领全国，你既然有这个权利，是不是要执行他的义务？对不对？我们现在只是要提醒美国说，请你依据旧金山合约执行你的占领权的义务而已嘛，不是吗？但是你们知不知道奥巴马已经告诉我们，可是他不可能说，哎，我告诉你，台湾人，哎，我要给你帮忙哦，不会。他透过他的国防部长，他在那个大学演讲的时候，他准备要去日本、韩国、那个越南、菲律宾的时候，他就已经透露了这个讯息，是针对我们台湾人讲的啦，是针对台湾民政府的讲的，讲了一句话，说有一段一小段。我们要在奥巴马最后一年的任期内执行这个事情。好，待会我们拿出来看哈。好，既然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哈，那我们就他到底有什么义务？来，我们来看。好，这个是美国的副国务卿卓立克在国会
众议院听证会说的哈，这个已经是老新闻了。你们知道有这个新闻吗？有没有人有印象？有没有人？有吗？这个是美国最高有史以来最高层次直接讲的哦，直接讲的。这是副国务卿，就是排行老二了哈，国务卿底下第二个就是他第二顺位。台湾独立引发战争哈，很多那些独立的人搞独立的人，我们真的会害死台湾人哈。让我把话说白了，因为有那个亲中华民国的国会那个众议员，其实有众议员很多靠那个中华民国的资源在当国会议员哈，就咨询这位副国务卿啊，中华民国怎么样买更好的武器给他们嘛。也是对美国利益也有帮助，可是他怎么说？来来来，你让我把话说白了，我跟你讲清楚了。我平常我们是模糊了，不讲了。你既然要讲白，我就跟你讲白了，摊开来了。独立意味着战争，我不鼓励那些企图推动独立的人士。好，美国国务院第二号人物，前面在副国务卿佐利克在美国国会众议院听证会说，让我把话说白，独立意味着战争，这意味着美国要出动陆军、海军、空军和海军陆战队。美国吃饱撑了吗？台湾假如真的像骗子金光党中统网特哈欺骗台湾人，并企图鼓动反美，骗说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跟美国没有关系，那台湾宣布独立虽然不可避免引起两岸战争，那只是台湾人自己的事，跟美国有何关系呢？美国副国务卿佐利克凭什么资格说美国要出动陆军、海军、空军和海军陆战队？美国有跟台湾国或 ROC INSAL 签有任何双边国际条约吗？没有。那台湾独立宣布独立跟美国又有什么关系？美国吃饱撑了吗？还要为没有关系的台湾人的台湾派出美国大军，要出动陆军、海军、空军和陆战队吗？为什么？为什么？大家会问，美国凭什么？我们刚刚讲说台湾是台湾的主要占领全国是谁？那这些台独分子的脑袋在想什么？他是不是从开始就不承认旧金山合约，对不对？不承认马关条约，这个叫做就是有点就是把自己整笑了，就是把自己骗自己了，这个叫自欺欺人哈，骗自己又骗别人哈。好，为什么？因为台湾是美国的管辖占领地，台湾是的事就是美国的国内事，美国根据单面的美国国内法、台湾关系法以及日本签署的旧金山合约，当然有资格有义务为保护台湾是美国的管辖占领地出兵。台湾过去是谁的领土？大日本帝国，对不对？就是天皇的领土嘛，主权在他手上。那因为日本承认美这个旧金山合约是日本承认的嘛，对不对？日本承认美国是台湾的主要占领全国，那日本如果说今天台湾自己搞独立了，请问一下美国怎么交代天皇？这个地主会跟你讲说，哎，外地嘞，那是安那无去啊，交给你占领，交给你管辖，啊，你就有权利把我弄不见吗？这是违反国际法的哈。所以这些台独分子真是太天真了哈。以为说用搞一些有的没有的吼，自以为聪明吼，就可以不用看这个契约了吼。好，我们再看下去哈。那既然台湾独立，虽然不可避免引起两岸战争，同时也违反美国利益以及美国政府负有保护美国管辖占领土的责任。台湾是台湾，台独是台独，两者不可混为一谈。这意思就是说，台湾是美国暂时占领地，日本台湾，台湾也是日本领土的日本台湾。台独是台独，美国不会为台独建国而战，两者不可混为一谈。
更重要的是，美国不会同意允许台湾独立，自美国与日本建国，除非你打得过这两个了。台湾有什么本事？所以这是一场大骗局，台湾人就信了，我也没办法了哈，修魔。好，他说这是因为让我把话说白，独立意味着战争，而意味着美国要出动陆军、海军、空军和海军陆战队。显然，这段话的意思有四个方面的意思。哈，第一，台独不可避免要引起两岸战争，引发两岸战争这的最大的危机就是台独。其实台独有两种形式，第一个是用台湾的名义变成台湾共和国，哦，所以我们老师一直强调，台湾 Civil Government 这个哈，绝对不能改，因为这个是属于战争法的名称了哈，谁也没有办法去取代啊。台湾 Civil Government 哦，人民凭这个 Civil， 这个 Civil Government， 这个 Civil 人民，它绝对不是那个共和国啊 ，Republic or Taiwan 不可能，这个是一个。这是一个危险的事情，哦，那如果说台湾要走出正确的道路，在那个新台湾路那边有推荐一下，哦，你们真的可以回去拿回去把 新台湾路，你这样你真的很辛苦的时候很累，或是上个厕所的时候你就翻一下，因为我每次都是 我的是新台湾路放每一间厕所都放一本，然后到哪里我就看，到哪里我就看，哎，其实上我们不需要 很痛苦很辛苦的看，哦，我们就，欸，想看五页我就看五页，我想看三页我就看三页，我想看哪一段就看哪一段。新台湾路算是一个很好的这个我们认识台湾地位的一个 很重要的一本书了，哦，算是类似那种宝典，哦，宝典大家考虑看看，哦，参考一下推荐一下，哦，好。那第二个 那台独两种形式，第一个就是之前阿扁他们说那个联合国说他们不是要回去联合国吗，联合国就说中华民国不可能成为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因为我们联合国只承认中华对岸的中国，哦，所以中华民国你们就不要再想了。 那中华民国说我们要成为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那个叫做两国，就所谓的两国论。所以两国论不是美国的政策，也不是全世界认可的一中政策，美国是一中政策，美国只承认一个中国，不可能成立两个中国。所以阿扁第一就用这个中华民国来敲门，敲不进去，这个联合国直接打你打一个脸，说你的领土有问题，你用这个名称，你这个中华民国对台湾没有主权，领土主权，你没有资格用台湾这个土地来就地合法。OK， 第二个，后来他们想一想啊，中华民国既然不行，改台湾国好了哈。哦，台湾人的人嘛，对不对？我们就不要跟中华民国搞上关系，跟中国不要搞上关系。好，这个据讲李登辉的两国论之后，陈水扁的一中一台啊，你们的中国，台湾我们的台湾，哇，这个就惹恼了。这个佐利克先生，我就把话说白了，你中华民国，你搞两国论，中国会打过来；你台湾国要成为一个国家，是美国、日本要打过来。所以，你除非我们台湾有那个实力去打中国、日本跟美国，否则的话，哎，你就不要往那边想了哈，因为战争是现实的，战争是，不是赢都是输嘛，对吧？输的人永远就是败寇嘛，赢的可以定义历史嘛，不是吗？好 ，OK。而且，美国不可避免卷入战争，不管情愿与否，都无法独善其身。也就是美国说，哇，这个他们这些搞小子在那边乱搞啊，他说不可能，因为是那个部分去了啊。那个因为美国对台湾的占领权的地位的问题哈，第三个，战争规模必将很大，美国军事力量要全部被卷入，美国怎么凭什么要为台湾打这么惨烈的代价？不可能，这个不符合美国利益了哈，不符合美国利益。
啊，第四个，战争的后果无法预料，危险性极大。你们真的想打一仗吗？秘书长讲过嘛，哈，得到正常化，台湾地位正常化，只要用一张诉状就可以了，不用流血，不用那个，对不对？既然你看哦，事实上大家可能也没有注意到这个部分，现在连中国也在搞国际法了，他们承认国际法。既然大家都在搞国际法，我们为什么不走这条路呢？对不对？虽然过去我们也是土鸦民，然后也是傻傻的被骗了几十年，没关系，这不代表什么啊。既然发现了这条路，我们就走嘛，不是吗？对不对？给自己掌声鼓励一下。你们不是就是为了这个来吗？让台湾的地位正常化了哈。好好，我们再看第四条，这是旧金山和平条约第四条。好，第四条，日本承认，来，日本承认又来了哈。日本承认第二条跟第三条，第二条是什么？第二条就是把台湾怎么样放弃了，放弃了美国军事政府对日本以日本国民财产处分的有效性，也就是说支配权、处分权在美国军事政府的手上。美国军事政府的直属上司是谁？美国总统，这个很重要哈。美国军事政府这边有写哈 ，United States Military Government， 美国军事政府 USNG 哈 ，USNG 哦，这里有出现哈，有没有 ？USNG 在哪里？哦，这里有没有 ？USNG 哈，所以我们的车牌是什么 ？USNG TCG。对不对 ？USMG TCG 哈，我 TCG 的上面就是 USMG， 也就是台湾的内政当局的直属上司就是美国军事政府，这边清清楚楚的哈，清清楚楚，美国军事政府对日本以日本国民财产哦处分的有效性，没问题了哈，这个部分好，下来，接下来怎么办呢？重返亚太。军事再平衡，这个是2005年美国的大战略哈，就是岛链的围堵哈，岛链的围堵，两岸中国人联手模糊策略哈。来，我们来看这个哈，中国文字的混乱策略哈，中华人民共和国对不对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对不对？中华民国叫什么 ？Republic of China（ROC） 嘛，好。这边你们发现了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外国人是看这个啦，不会看你中文啦，因为外国人不懂中文哈。外国人这个这一段一模一样，对不对？哎，你们想一想，你们看一看，中华人民，人民在这边嘛 ，peoples， 这个民到哪里去了？被吃掉了，不见了，对，怎么不见了？这边怎么找不到？那讲来讲去，这是一个模糊的一个，我们让外国人说你们就是中国啊，我怎么看就是中国啊，哦，所以什么中国台北、中华台北意思都一样了哈，其实都是一样哈。好，我们来看第二个《台湾关系法》，给予中国在台湾的法源，以及中国是指蒋介石的中国了哈，因为反正这两个中国，全世界的人也搞不清楚了哈。好，政策，这是在台湾关系法的第二条哦。政策的判定及声明，由于美国总统已终止美国和台湾统治当局，好，我们注意看夸父，在1979年1月1日以前，美国承认其为中国啊中华民国间的政府关系，美国国会认为有必要制定本法。你没有看到这边有什么？不一样吗？有什么？你们看得懂？你们可以当下看得懂这个什么意思吗？来，我给你们回顾一下历史哈。蒋介石可以来台湾是因为谁？就上过了嘛，之前有上过哈。1945年9月2号，麦克阿瑟将军的第一号命令，命令蒋介石将军到台湾、越南执行占领的。那个义务，那责任哈，责任，所以
他们就取得了到台湾这个领土。台湾那时候是日本的领土，对不对？那一个外国人来到另外一个国家的领土，你是不是要有一道命令？那这个就那个麦克阿瑟的命令叫做什么？战时，就战争法里面的命令哈。他当然就依据这个战争的这个法来去执行咯。好，蒋介石拿到了进入到台湾的合法的依据。好，再来，一直到了1952年。那为什么一直到了1952年之后哈，旧金山和平条约1951年9月8号旧金山和平条约签署，1952年4月28号旧金山和平条约生效。生效的时候，你有第六条，有规定这些外国的军队要撤出日本领土哦，这是旧金山和平条约哦。那1952年为什么蒋介石的军队还在台湾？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照理讲，依据旧金山合约，哦，先跟你跳哈，跳到啊，哦，这个哈，除美军以外，应尽速自日本领土撤出。好，我们来看第六条，自日本条约生效之后，所有联盟国的占领军应尽速撤出日本哈，此项撤军不得晚于本条约生效后的90天。日本与联盟国缔结有关外国军队驻扎或保有与日本领土之双边或多边的协定者，不受本条约规定。就好像美日安保条约，有没有？这个就符合旧金山和平条约的那个。那中华民国为什么可以在台湾？因为台湾是日本的领土呢，日本帝国的领土呢。照理讲，按照这个规定，他应该90天内就要撤出，对不对？他为什么还可以在台湾？你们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这就是一个模糊台湾人的很重要的一个观念啊，对不对？哎，为什么这些中国兵还在台湾？而且他的人民、他们的眷属也跟着来。跟各位，刚刚我们不是讲到第四条吗？我们回去第四条，来。美国军事政府对日本以日本国民财产的处分的有效性，也就是说，他有支配的权利，也就是主要占领全国，他可以找一个代理人，这个叫支配权嘛。我不一定要亲自占领台湾，我可以找人来帮我占领，就是找外国的军事政府那个军队了哈。后来麦克阿瑟找谁？找了蒋介石来台湾嘛，所以依据旧金山和平，他美国有没有违反这个旧金山合约？没有，因为这是还在他们主要占领全国的权力范围内，对不对？好，1952年已经有了。好，我们再看下来，1979年，中华民国跟美国断交嘛。中华民国跟美国断交哦，不是台湾跟美国断交哦，我们不要搞错了。哦，所以这个台湾关系法是一个模糊台湾人民的一个关系法，把台湾的害的凄惨嘛，哈、哦。好，来，我们来再看这个哈、哦。刚刚不是讲到说台湾关系法哈、哦，我们第二次公告在2月28的时候公告美国。秘书长上次不是有讲吗？来，我看这个哈、哦，他不是有秀出那个有没有那个？那个夫人不是在美国开那个记者会，对不对？好，这个就是起诉美国跟中华民国哈，一个名为台湾民政府的组织哈，我们看过去就好了。我要看的是这边的哈，该组织还要求美国放弃《台湾关系法》，恢复《旧金山和平条约》。我们这个官司是。正确的，是非常正确，走这个路线是非常正确的，是再一次提醒美国，你们赶快把台湾关，因为台湾关系法是对台湾人是一种模糊的策略。来，为什么是可以模糊的策略？来跟大家看这个啊。好，来这里好，为什么台湾关系法是对台湾来讲不公平？美国政府在这一方面继续给予台湾人民与外国政府类似的实体同等的待遇哈，所以美国
的国会在1979年不到两天的时间表决通过。1979年4月4号，美国总统卡特吉米卡特签署共持八条法案，成为美国法律哦。好，这里有没有看到美国的国内法了哈？好，并追溯到1979年1月1日生效，重点在这里哈。并授权继续维持美国人民与台湾土地上所有人民间，哎呦，这一句话真的是把台湾人给害死了啊 ！The people on Taiwan 啊，1800万啊，这个法把本土台湾人跟中国人弄成台湾人了、啊，哎呀，这个要命，就是这个，有没有 ？The people on Taiwan， 本土台湾人叫什么？The people of Taiwan， 也就是在美国的眼里，只有一种人，你们都叫台湾人，他不管你是中国人还是什么人，好，让大家知道哈。那这一条，好，接下来这一条，为什么中华民国的军队还可以在台湾 ？OK， 这里，其目的是在于取代遭废除的中美共同防御协条约，所以。在1952年，之后有一个中美共同防疫条约，得以让中华民国继续留在台湾，都有法源依据哦，哦，都有法源依据哦，一直到1979年，这个条约被废除了。哎，照理讲，这个条约被废除了，中华民国应该要走了，对不对？怎么还留在台湾？原来是这个美国那、这个台湾关系法了哈。当然 ，the people of Taiwan 当然需要要求美国把台湾关系法废除掉。掌声鼓励一下吧。这个是秘书长告诉美国人说：“哦，你们再这样下去，我们台湾民政府哦，又没钱啦，又不能收税啦，很难熬下去呢。”这样前后几年了，快10年了，9年多了，连我们这个3年以上的，就是超过3年的，都快受不了，更何况那个5年6年的，对不对？真的不要再熬我们台湾人了。我是可喜可贺的事哈，美国放风声了，奥巴马说今年最后一年我会解决这个事情。哎，怎么没有反应？怎么反应？好来，这个我们。不说空口，说白话了哈，绝对有哈，继续看下去。OK， 好，我们再一次认识日苏美战哈。这个是谁？天皇对不对？这位是谁？这两个怎么突然就在一起了？你们说美国没有动作吗？日本没有动作，他们动作很大，台湾人看不到。台湾人看不到，因为我们的媒体一直封锁这些消息。你们知道美国的那个伯克级的驱逐舰从台湾海峡经过直接杀到南海去，结果中国的那个军舰就在旁边看，哇哩哩。你们知道吗？不知道，人家都已经来真的了，我们只是在这边达到美国要求我们的4000个身份证赶快请一请就好了，我们不用派兵，因为我们是被保护的那个地区嘛，对不对？好，为什么这两个人突然间在一起？好，答案在这边了哈，唯有这两个可以决定台湾主权的最终地位了。好，谢谢，实质的掌声了哈，好。这个是去年美国的总统奥巴马哈首次表明啊，明确表示钓鱼台适用于日美安保条约的第5条哈。好，重点在这里哈。奥巴马表示亲自主导亚太再平衡。你们知道亚太再平衡这个战略，他交给他的执行长，你知道执行长是谁吗？新的国防部长卡特部长。待会有他的照片给你们看一下，蛮帅的啊。好，这个集体自卫权跟美日安保条约第5条的重点哈。有记者就问奥巴马：中国若以武力进犯钓鱼台，
视同对美国动武吗？好，这边呢又有人问，如果是中华民国的武力进入钓鱼台主权领海，侵入美军防守范围，视同什么？哎，那不行啊，中华民国视同什么？哦，那再来一次好不好？中华民国是什么？外国武力嘛，对，来，谢谢谢谢大家的配合。哎，对，对对对，知道就好。哎哎，告去宣传吧。OK， 好，来，我们一天到晚听到的媒体就是中国很强，对不对？中国是这几年很强了。在20年前，中国的海军空军输中华民国；20年后，中国的经济崛起，他们有钱可以买大炮、买飞机，他们真的买了很多好的飞机哈。来，哎，怎么第一个就这个了？好，这个苏凯27，这是中国跟俄罗斯买的哈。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苏凯27哈，苏凯27在飞行器里面哈，王牌级的、顶尖级的哈。如果说以近距离缠斗的时候，基本上全世界的飞机没有办法跟它去做对决，因为它的整个气动力学已经达到了极致了哈。所以曾经美国跟印度他们做军演的时候，美国的飞行员就跟印度的这个飞行员讲：“好，来，我们来缠斗看看。”结果美国就派 F-22 派 F-35 去跟他对决，缠斗真的不是他的对手。但是大家放心，美国，哎，那什么东西在叮？哦哦 ，OK， 小狗在弹吉他啊。美国哈，他们的战略已经脱离了那种二战的思维。美国的 F-22 跟 F-35 它是隐形的战斗机，他们已经在打那种远距交战的那种概念，150公里你还没有看到我的时候，我已经发射飞弹。因为 F-22 它本身可以同时锁定300个目标，然后针对20个目标来去攻击，也就是说我锁定完了，飞弹发射回家。而且他们的那种战略不像我们以前过去什么、有没有那个临时战机用机炮在跟人家对决？不是，他们是原则上是不主张空战，他们打完就跑。而且他们是用那个Link-16，他们现在是用那种4D 的那种作战方式，作战中心在那个关岛，然后呢，来，如果说台湾的 F-16。哦、要起飞，他给你一个头盔，头盔里面、你可以看到所有人家给你的资讯，譬如说E-2T，或者是卫星，或者是从地面航空母舰，或者是地面的任何的驱逐舰，会给你信号，说哪个地方有一架敌机，你赶快发射飞弹走人，或者是你已经锁定了目标，电门按住，飞弹发射，你就走人。全部要听那个后面的指挥系统来作战，那飞行员就好像是作业员一样，我叫你射你就射，我叫你不要射你就不要射，我叫你到那个空域你就到那个空域，哪里比较安全我会告诉你，因为你的仪表显示上会清清楚楚告诉你说你应该要到哪里的路，你不要给我走偏了。这个是美国的新战略，所以那个基本上跟他们虽然说他们拥有这么强大的飞机，这么厉害的飞机，事实上恐怕没有用武之地了，没有机会发挥了，除非到最后大家都没有子弹了、或者是用那种自杀式的，这个可能整个还有功能、好，中国最厉害是什么？山寨，这个是从苏凯27那边山寨出来的歼-11，也不错了啦。他们虽然那个是山寨的哈，我想如果以后他们抓到了里面的精髓，他们的武器的制造能力还是会进步了哈。好，这个就是歼-15了，歼-15。其实这个拦截钢绳，这个叫拦截钢绳啊，后面有一个捕抓钩把它勾住。
实上这个是做给人家看的了哈。事实上到目前辽宁号又变成有战力，还是有它的困难呢，还是有它的困难。好，歼三幺，这个是珠海航空展去年的年底的事情。那中国、美国就说，你们中国哈、山寨也不要山寨到别人的飞机那边哈，因为这架飞机哈，你们注意看，它跟 F-35 非常像，来，有没有？这个是 F-35 哦，这个是 F 那个歼三幺，这个中国的那个最新的那个隐形飞机哦，有没有很像？哎，对不对？差别在哪里？一个右边照，一个左边照。OK， 太像了。好，再来，反正他们是山寨国家嘛，没差。好，苏凯35最近成交的哈，原本俄罗斯要卖48架给中国，后来中国成交是24架。最先跟俄罗斯谈的时候，中国说我只要4架。普丁啊，就是你。你当作笑呀，你别骗我了，谁不知道你拿回去就开始做山寨，你至少给我赚一些嘛，对不对？后来成交的时候24架，你知道为什么普丁要卖给中国吗？普丁不是被那个奥巴马修理吗？有没有那个石油降，那个俄罗斯70%-80%的那个收入都是靠石油，突然间石油给你没有赚头了，了钱了，请问你现在的经济是不是就要垮掉了？所以那时候俄罗斯趁俄罗斯没钱的时候，中国就拼命跟他买武器，除了买这个苏-35之外，还买了这个萨姆-400哈，远程要地防空飞弹的系统，这萨姆-400，这个很厉害啊，这个俄罗斯的导弹哦，因为在过去冷战时期的时候，美国跟苏联的那个军备竞赛，他们也做了很多很优秀的那个武器了哈。好，亚太战略时序，这个时序哈、是美国的中国的一个上校说他自己走那个的哈，他说2017年到2021年。美日安保条约哈，2023年代续啊，这个代续讲哈，美国全球战略等于肢解中国哦，这是中国人自己讲的哦。2021年日本防卫省统合防卫战略，中国可能进攻台湾，好，他这样规划的。2020年 CIA 中国入侵台湾之间的冲突哈，2017年这个。中国可能这个是内外可能，中国可能在东海或南海开战。2017年，美国宙斯盾驱逐舰部署日本。2017年，美把台湾纳入美日安保条约，其实现在已经纳入了，只是要宣布而已了。今年就纳入，2017是明年啊，后年啊，对不对？OK， 好，2017年，中共逼迫台湾签订两岸政治统一协定，已经谈了不是吗？朱立伦去那边谈好了不是？他们要统一不关我们的事了哈，你们中国人的事啊。好，参考了，这参考哈。好，世界各国的预算哈，世界各国的预算，全世界这么多了哈。这个是2010年哦，美国的7100亿，那时候中国1100亿美金，1140亿美金哈，啊，法国这样排序下来啊，中国中华民国台湾在这边，这个也很气人啊，这个我们根本不用买武器，干嘛还要我花这个钱哦，搞得我们好穷啊。照理讲，我们已经有那种，我这样看哈，台湾哈的人哈，为什么十几年，好像马英九上任以来哈就没有再涨薪水了嘛？这么久，我们新加坡可能跟我们差不多，结果突然间他离我们很多。那事实上，台湾本来就可以跟新加坡的水准是一样的，水准是一样的。那钱都到哪里去了？对不对？钱都花到不该花的地方了啊，太多了。好，再来，这是去年的，今年的2015年的哈，美国的预算在降低，从少了这样，从7100亿到6100亿，中国是从一百
到2100亿哈，这两国大国准备要做军备竞赛哈，军备竞赛。那中美国说，要不然你连俄罗斯一起来了，加起来也不过是300嘛，对不对？还差一半。那你要看中国、俄罗斯，那其实美国你要看跟日本算进来，所以日本中美日是650左右嘛，对不对？655，好，韩国36嘛，这个应该是也是加起来三个加起来。那2160亿哈，其实我们要想哦，中国要养多少军人呢？中国总共要养230万的军人，你想光是他的人事费用就可以吃他多少？所以他真的买武器的钱其实也不多了啦，除非他要跟美国一样啊。美国说有种跟我一样啊，你编500亿啊，哎5000亿啊，哇，那马上他经济就垮了哈。OK， 好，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一位呢，是卡特部长，啊，这个是防卫部长、防卫大臣。日本不是自卫队吗？怎么会有防卫大臣？啊，怎么会有防卫大臣？你改不起防卫厅长嘛，或者是防卫省的什么，对不对？怎么会有防卫大臣？防卫大臣就是阁员嘛，中央阁员，也就是说日本已经怎么样，从自卫队的形式慢慢变成国防军的形式了哈。所以国防军它的预算就可以增加啊。好，他们去那边签手干嘛？这个是这个月的8号哈，会谈哈，公布美日防卫合作指针啊。这个先不要看这个哈。好，美日安保同盟范围扩及全球哈，这是新华社的哈。他说，修改美日防卫合作指南将使日美同盟的紧密性达到前所未有的程度。卡特这一次访日，适逢美日防卫合作指针1997年首度更新，此次修订将扩大美日互动范围。符合安倍推动修改和平宪法、解禁集体自卫权的政策，同两国还同意加强网络太空领域的安保合作。美日安保同盟范围扩至全球。简单的讲，就是如果美国的军舰、航空母舰、任何的飞机遭受到北韩、遭受到中国攻击的时候，美国、日本跟韩国都可以发射导弹去把它击落。让你听我了哈，听得懂哦。也就是说，美国已经不需要部署自己的防御导弹，当地的人就帮我挡掉了就对了，嘿，保护美国的安全。以前是日本不行哦，如果美国的航空母舰或者是驱逐舰怎么经过台湾海峡的时候，中国说啊，你不小心插到我的海域了，我打你，哦，甚至以后连台湾这边都会有这种防御性的那种导弹，哎，你只要发射，我就把你打下来，是这个意思了。甚至于日本哈，哦，跟美国，它是全球嘛，哪里有事情，日本也要跟着美国去。所以日本未来美国会开放日本的军购，也就是说日本可以卖武器给世界各国，之前和平宪法是不行。所以这里有强调嘛，符合安倍推动修改和平宪法，哦，因为和平宪法让日本绑手绑脚。日本以前在自卫队的时候只能防卫，你不能攻击嘛，就有没有中国的船啊什么过去要去就去呢，哦，有没有很夸张，你都对他不能怎样，他的飞机超过你的领空的时候，你那个日本的 F-15 只能在旁边看着他们跟走、哎，你对他都不能对他怎么样。可是现在不是咯，日本可以对他们怎么样咯，日本也有解禁了嘛，哦，解禁的意思，哦，甚至于到太空，因为美国已经的那个战略已经拉到太空去了，哦，日本说来我们周会来了，哦，这个都要烧钱了，周会来都要休息，哦，还好我们是被占领区了，要不然我们还要弃养这个军备哈。好，促中国克制南海的活动，哦，
这些活动不符合中国过去对东南亚国家的承诺。我们敦促中国限制自己活动，并保持克制，提升区域的信任感。在两国防长会谈的记者会上，卡特也重申强烈反对南海军事化。此外，关于日本驻军普天间的机场问题，我想这个也台湾也是一个很好的选项啊。好，这么长，我们有空自己看了哈。好，怎么都重复了？好，这个是美国国防部前在亚利桑那州州立大学的研究所发表，他说：“尽管强调中美既非盟友也非对手，这位五角大楼的新任执班人在首次对中国公开表态中摆出强硬的姿态。他上任以来首次就中美关系发表讲话。”美国对中国军费的不透明，在南海行为和骇客活动深表忧虑，这些行为引发了一连串的严重问题。卡特面对数千的学生讲道，卡特不仅承诺美国将投资打造 一新一批的远端隐身轰炸机及其他设备，以保障亚太地区的安全，美军将把最先进的海空军力量部署在亚太地区。美国国防部长国防部六日还公布一段卡特在新闻发布上的声明：美军最新和最具战斗力的武器系统将会首先应用在亚太地区。部署完成后，美国60%的海空军的军力将部署在太平洋、印度洋地区。同时，美国正与日本、南韩签署新的情报共同协议，并与南韩、日本、印度加强海上安全的领域合作。封锁，被封锁了哈。来，我们来看那个图。好，这个是第一岛链，啊，这个是第一岛链，这是第二岛链，看起来很像弓，对不对？啊，这个箭是我画的啦，这个原本就是岛链哈。啊，这是关岛，这个是台湾呐，哦。那你们像一像，一支箭射向一只大公鸡，有没有？哦，像哦，对不对？很像嘞，有没有？这个岛链，关岛跟台湾，它是一个弓角姿势，可以形成中国很大的一个强大的一个吓阻的作用。好。如果这只大公鸡没有了这些岛链的连结，也就是美日台韩菲律宾这些国家的时候，这些大公鸡那这个日本，其实日本的地图像一条小龙，有没有？看起来像一条龙，对不对？啊，你没有发现这只公鸡，如果日本缺乏了美国跟台湾这些岛链的时候，就像一只大公鸡吃掉了一只小虫。很像齁，对吧，刚刚好了，看图说故事啊。好，我们来看这个图，美国岛链的战役示意图齁。好，这是第一岛链嘛，那台湾日本这样从北边，那现在美日那个新安保条约的那个签订的齁，他要把这边这条海台湾海峡这边就沿着中国这样，中国你只能到这里了，不要给我出海啊！不要给我出海，到这边就好了，到你的领海区域就好了。啊，你一出来，我们就哎，有没有？那你我们来想看看，台湾怎么可能不会纳入他们那个美日大战略的范畴之内？一定，这100%是确定的了，只是宣布而已，要不要宣布而已哈。今年可能就有很重大的消息，所以下次突然间，F18 怎么又来了？哦，你们不要再意外哈，这个正常的哦。来等你们好久，你们应该讲这样，
到时候我们要宣挂那个美国国旗哈，有拿到美国国旗的，记得要挂出来哈。好，我们做一个假设性的一个那个，台湾在这里，如果这个台湾被就诚如中国说的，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你想台湾啊被拿走了，中国的军舰是不是可以到关岛，可以到哪里？到太平洋，对不对？这个更严重的问题就是说，这个部分如果被中国拿去了，我那个日本、韩国就差嘛，因为日本、韩国的石油都是从这边上来的，这边如果被中国截掉了，中国是不是可以跟日本讲说，如果要人命，放下买入钱啊？哦、对，嗯说。来，拿钱哦，要不然那个游轮来这边没有给我缴钱，你们就从这边绕吧啊！对日本、韩国的经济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冲击哈、哦。那对美国、日本来讲啊，对美国、日本，那当然中国拿到台湾最好啊，他们想说哇，最好我的战略的那种地位可以往前推了嘛，对不对？他整个吐到这里来了嘛。但是美国跟日本会同意中国这样做吗？绝对不会同意，所以台湾人啊，我们在看台湾的时候，绝对不能只讲台湾是台湾的那种想法，那就太短视了哈。有一天我们就会被中国并吞了。如果这样想的话，我们一定要考虑到日本，考虑到美国，考虑到这些岛链的国家，所以我们应该要多看看这些国家到底有什么新闻，我们都不知道，对不对？那因为我们中华民国嘛，中国当然就挺中国人啊，这个你能怎么办？管辖权在他手上，就好像秘书长不是说过吗？车牌不是叫你们红牌白牌一起挂，啊、哦，事实上也是一种无奈啦，啊，尊重管辖的这个政府，因为美国留下中华民国还是有它的用途了哈，还是有它的用途。你可以看那个我们民政府的官网，秘书长有po一张文章，两岸同意那个是天方夜谭、啊、天方夜谭、哎、根本不可能的事情。那你们中国人跟我们台湾有什么关系？所以我们现在一定要主张台湾要回到这个观念很重要，台湾一定要回到日属，我们才有机会了。如果台湾没有回到日所，我们就没机会了。你听有吗？哦，如果没有回到日属啊，有人在问说，为什么不一定要回到日属？因为台湾回到日属的时候，台湾的地位才可以跟中国切割关系了。如果你不回到日属，那个美国、中国也不会同意你台湾自己搞独立呀、啊，他也不会同意你啊。既然是不同意，人家不同意的事，你为什么硬要走？你就走人，就走对的路嘛，不是吗？我们回到日属，这条路是秘书长把它挖出来，哎，研究出来，啊，原来我们的地位是要回到日属，才回到台湾地位的正常化，你才有资格谈什么？钓鱼台的问题、南海的问题，我们才有话语权，才可以跟美国谈。当然我们的上属是美国军事政府嘛。那至于美国军事政府什么时候让我们台湾能够独立自主，那自由那些大人们自己做决定，我们也不用烦恼这个。最起码我们被占领有一个好处，我们的经济也可以自主，这个税我们自己花。那如果说在有效的管理，我们会很有钱，对不对？这种生活你们不期待吗？对了，谢谢。我们可以省很多钱，譬如说国防经费一年4-5千亿，不是省下来了、哦、然后呢监狱没了至少几百亿吧，又省下来了。那是不是这些钱可以拿来投入到健保，拿来到投入到我们的一些买我们就是讲的房子啊，免费给这个有钱了嘛。好，再来，如果南海跟东海美国高兴说你们也分你们1%2%，是不是我们又有额外的收入？那台湾呢，独经济又可以透过，因为美日的经济这个团体哈，又我们的经济又可以独立自主，
其实事实上美日台这些同盟，其实他们美国现在在推那个 TPP， 台湾以后也会纳入这个 TPP， 所谓的太平洋的贸易那个嘛，那个协定啊，那我们迟早要这个要那个面对这个问题，也就是所谓的，其实这个是要完成什么？过去大东亚共荣圈的概念啊，就是把，只是把这个 TPP 把过去这个共荣圈在经济、政治、文化、军事上面的做一个联盟，哦，做一个联盟，哦，再看下去啊。接下来我们来看美国到底多强大哈，好。我们这个是美国实烧现役的航空母舰号码哈，尼米兹级的哈，这个是它的编号。目前在日本横须贺的第七舰队叫做乔治华盛顿哈，乔治华盛顿，啊，就这一艘。这个尼米兹级的航空母舰哈，它跟辽宁号的差别就在于说，除了它的吨位大，而且它是核能带动的哈。最主要它有四条那个什么拦截索，然后呢有两条那个有四条的那个蒸汽弹射的那个弹射器，那蒸汽弹射器齁，可以让它在20秒内一架战斗机起飞，咻咻咻20架那个20秒内就起飞飞机，20秒就起飞飞机。它的，而且这个 F18 哈 ，F18 事实上是全世界战那个战争，这个就是参与这个战争最经验最丰富的飞机。目前 F18， 它已经30年了 ，F18 已经30年了，它就打了30年。经验丰富哈，经验丰富。那美国说哇，这个 F18 好用，留起来用，继续用。这个 F18 事实上有一天，那个台南的那个 F18 有没有？不是从琉球来的，对不对？冲绳过来的，那个叫323中队，美国老海军的陆战队。我们可不可以这样讲？哦，他们在那个再试看看。怎么来的路了哈？那个叫做那个什么那个叫做什么带头的，哎，也有可能了。323随时可以来台湾驻防了哈，所以这种情形会变成常态啊。中国说你们中国的反应是请客遵一中的政策哈，回到三个公报跟台湾关系法。那希望这个事情不要是常态，这样。那美国讲说啊，这外得啊，我不需要跟你报告，我要来吧。就是那个佐利克那个副国务卿也讲嘛，台湾要怎么样，我们美国说了算。我们对台湾有什么政策，也不需要你中国来干预。那这个他们直接这样讲啊，那他也不能讲得太明显，你讲得太明显，台湾人就在那边乱想了。哦，那有些中国派的就会说，哎，这美国干预。中国内政就开始糊弄，开始模糊我们的那个脑袋哈。好，哦，有没有 F18？ 哦，第七舰队，哦，还有一个神盾级的那个船，就是上次为什么这个神盾级的驱逐舰哈，为什么会让中国哈很可怕？是因为它是一个全数位化的船舰哈。全数位化的船舰，那个小蔡，你帮我点那个两那个驱逐舰的那个，我们来看动画哈。这一艘驱逐舰就是这一次跑到南海，直接跟中国的那个驱逐舰也在后面跟着了哈，也不敢对他怎样。有找到吗？有了哈，来，啊？那个USS 那个 USS， 美洲号也可以，嗯。这个是美国最新的两栖突击舰哈，它的代号叫 LHA。
那湖风脊的是 LH 啊，这个六号 LHA6。那这个部分哈，其实大家可能不是很清楚，这个两栖驱逐舰哈，这是海军陆战队，美国海军陆战队的这个战舰。你们看它这样对不对？这是小型的中型，这个所谓的中型航母。它这艘船准备要搭载 F-35。F-35 有什么特别呢？特别主要是它的隐形。你帮我弄 F-35 的那个降落在那个船舰的那个照片嘿。F-35 有几个特点，第一个特点就是它是隐形的，就是所谓的逆中。第二个就是它可以携带核弹，好、哦，来，有没有？来。已经有确实已经有那种训练过了哈，他们在这边做起降，而且因为它跑道比较短，所以它是短跑道起飞。那可是它可以垂直降落，那对这个轻航母来讲比较适合哈。那刚刚那个美洲号它可以停20架的 F-35。好，我们再看看那个出云号，一字母，这是日本最新的那个轻航母，所谓的直升机航那个航空母舰。那好，就这个哈，一字母，你们都不知道对不对？这都这几天发生的事情哈。这个是3月25号哈，有没有？这个有没有这么大？这个未来要放什么 F-35 中国就在想说，哇，你们日本人想干什么想干什么、哦、这个在做近迫防御的那个，这个叫方阵快炮，这个是全世界最准的防破近迫防御的那种快炮、哦、那到时候他那个刚刚那个放那个战斗机的地方，他因为有升降的，那日本已经服役了哈，这艘船已经服役了。好，我们再看那个 F-22 哈 ，F-22 未来要来到我们这个地区，会到冲绳，它有一个基地哈 ，F-22。我这是民航机，可能摔下来了，推力不够哈。好，我们再看那个 B2 轰炸机哈，因为 B2 轰炸机也要来到我们这边哈。B2 因为那个卡特部长他是负责的那个，来，你看 B2， 这个是隐形的轰炸机哦。巨型哈，大型的轰炸机哈。后面还有什么没有播的？好，再给你们看哈，黑鸟已经退役了，但是哈，美国还要重新让它恢复，而且它的速度是目前所有的航空器里面最快的。来，请播。这个已经退役了，我们都不知道，对不对？美国这个叫侦察机，中国都讲这种侦察机最后会变成最可怕的攻击机，它的速度可以超过音速3马赫。那么这个黑鸟准备要回头，美国要重新把它改造，也一样会来到我们这里这个附近，所以很多一些最尖端的武器都会来到我们亚太地区哈。还在帮我放那个 X-47B， 大家有没有混乱呢、啊？大家看不清。来，这个是 X-47B， 这个是美国最新的无人战机，
这是 X7B4 隐形的轰炸机，而且是无人的哈。它现在在做空中加油的动作，这个空中加油代表什么呢？代表着这个轰炸机的作战半径的延伸哦。也就是说，它本来是3000公里，再加一次就变成6000公里，因为中国跟俄罗斯它纵深很深，它必须要有足够的油让它能够进入到里面，所以它要炸。比如说，中国要把它的导弹的设施放在那个新疆，或是河北靠近蒙古那边的时候，它就可以透过这个轰炸机来去歼灭那个导弹基地啊。还有吗？没有哈。那个 X37B 没有吗？哈，没有哈。好 ，OK， 好。哦，有没有？这个就是这次去南海的伯克级的驱逐舰，就是所谓的全数位的那个驱逐舰。那他们就直接杀到南海。那中国有没有带那个？他不是讲吗？这个驱逐舰美国也有意卖给，这神盾级的驱逐舰卖给日本，让日本也有这种军舰哈，全数位。那这全数位就是重点是说，他所有的资讯，主要是他的连结了哈，他的资讯链的连结，他全部都会集中，他会变，也可以当做这个军舰，也可以当做那个旗舰。指挥官可以在这个地方来看所有，他只要是所有海上的航空母舰、驱逐舰、两栖驱逐舰，全部都可以被他连接，连天中的、空中的 F-22， 还有这个 X-47B， 跟刚刚那个黑鸟、阿帕奇，有没有？我们最近天的阿帕奇，全部他把它整个变成一个数据链，全部你的位置、你的位置，你要发生什么，你有什么飞弹，我全部在一个控制范围内都可以知道，你们里面有我要怎么作战，变成这个统合作战的一个概念。那么现在美国在跟韩国，因为韩国一直不愿意跟美国签这个，因为韩国一直不愿意签的原因是因为说，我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我为什么要把这个指挥权交给你美国？美国要跟中国韩国签说，只要发生战事，所有的指挥权会被拿到被第七舰队的舰队长那边，被他收回来，就是军权哈，被接管。除了韩国、台湾、菲律宾、越南这一些澳洲这些国家的这个新加坡，最远的印度，全部会变成资讯情报的连接。所以这个仗不是单独的打仗，它是一个联盟的一个战役了哈。而且美国透过先进的科技来针对中国说，你们，我秀肌肉给你看，让你知道。除此之外哈，其实我们还有一个，美国还有一个是 X37B， 刚刚是 X47B， X37B， 中国称美国的战略叫做四度的空间在战争哈，它四度就是水底的潜水艇，跟水面的驱逐舰、航空母舰、突击舰，空中的飞机，它还有进入，还有那个黑鸟那一只，它是属于那种亚太空的层次，还有太空的层次，100公里以上的太空层次。X37B 哈，因为我没有秀照片哈 ，X37B 这就是美国的太空战争武器。X37B 在太空已经2年了，你们知道吗？不知道对不对？去年才从太空回来，因为它是火箭，透过火箭把它推到太空去，到了太空绕了2年，绕了2年之后又从太空自己回来哦，无人的，没有人的太空战机。那这个太空战机有什么特点？美国只要在里面改装，加装机械手背，先放个10架上去。反正在2年这样绕嘛哈，轮子然后就我就就是固定10架在太空轮子，我送到太空你们也不知道。然后他发现说，因为中国的导弹，我们最怕那个中国的导弹嘛，对不对？什么东风21型、31型、41型没有关系，
我们的防疫导弹，譬如说我们的天宫三型或者是爱国者，那个都是末端防疫。你100颗人家给饱和攻击的时候，总是会有1-2颗会漏死掉。所以美国说不行，如果这样子的话太危险了，一颗原子弹炸到大概我们也不用玩了齁。那美国就发展这种 X-37B 这种太空战机，它只要在这个飞机那边改装设置了机械手背或者是激光炮，看到了这是中国的卫星齁，就拿机械手背把它抓出去带走，不听话回去修理修理你齁，俄罗斯的带走齁，然后带走齁，然后尤其是他们在控制，尤其是那种后面的那，哎，这个就是这个，对，哎呦，你怎么有？哦，厉害，哦，哦，2年哦，真的已经他刚回来，所以美国接下来就在这个飞机有没有的旁边有没有在这个地方啊？我们就他就放了机械手背，然后再在这个头这个地方，他就装什么激光炮，就是所谓雷射武器。不听话的那个卫星就是那个。要么我就在空中把你炸掉，要么我就拿机械手背带回去研究。那这个有一个好处，这个好处就是，这个好处就是在你中国发射导弹的时候，它就给你拦截了。以前是我的那个无人飞机要透过它的高空的那个上面，对不对？我们就炸弹丢了就跑了嘛，过去是这样。那他们虽然说也研发那个黑鸟那架飞机，速度非常快，它高度又够，然后它锁定了聚焦了，就炸弹丢了就跑了。可是你现在没有办法在它开始，因为你什么时候它什么时候开始发射你不知道，所以美国在初始端透过这个 X-37B 就解决了任何国家想要在偷偷的给我发射飞弹的时候，他要有预警系统，因为我早你一步知道你要干这件事情，我就先把你摧毁。他因为美国已经不想玩那种核子武器，因为核弹太危险了。他说：“哎呀，地球只有一颗了，不要玩这种核弹游戏。”可是谁知道那个普丁是一个疯子，谁知道习近平是个疯子，很难说。所以他还是要做准备。美国是这样做准备，所以美国说：“你们日本啊、台湾啊、韩国啦、啊，你们。”传统武器你们跟他们打，那我就在后面走的是我们比较更先进的那种方式来跟你跟来去解决你们没有办法，剩下的再给你们去处理，是这样。所以那他要保障整个第一岛链的安全。那美国的战略很清楚，他在2020年要把60%的军力移到太平洋，西太平洋这个地方的原因，也就是因为它的战略非常的明显，非常清楚。那台湾是什么？台湾只是美国战略中的一环，这个一环非常的重要，缺一不可哈。我们这些岛链，我想在这个岛链里面，台湾的地位是最不能少的。比如说像菲律宾啊，像印尼啊，或许可以不用，新加坡很远，可是台湾不行，台湾离中国最近，离中国最近的话，你就不能那个那。这样听来，你们认为台湾会有机会被中国并吞吗？不会了，不对，放心的啦哈。啊，我们还是回到那个那个日属好了哈，那是大日本帝国的那个才，我们才可以走出来了。因为未来的事情很难说，美国也可以跟我们谈说，要不然在大日本天皇的同意之下，日本同意台湾怎么样？跟日本产生一种联邦的体制嘛。那联邦体制，因为其实有一好就没有二好了。为什么？像我不晓得那个秘书长有没有跟我们讲这个例子，就是那个波多黎各的例子。波多黎各哈，然后呢，什么都不用，也不用买武器，我们就过这种日子就好了，对不对？那你要独立也可以啦，只是问题是你必须要在他们在从日本、美国的辅导。同意之下，你才可以的。你不可能撇了他们，我不管，我自己来，不行。他们一定要服那个了。然后说可以啊，你们就跟那我们就是跟像大英国协这样，有没有？大英国协就是同时效忠天皇，那我们跟日本产生了一个邦联。可是
这样的邦联对美国也好，对日本对抗这种共产体制是在战略上是符合的。为什么？美国只有两个，他只对台湾只有两个期许：第一个不要搞台独，第二个就是不要搞共产体制。台湾是民主的体制，不可能搞共产跟搞独立这个行为。哈，现在是这样了哈。那等我们台湾地位正常化的时候，可能我是很乐观的，我不晓得大家怎么想，我是满心期待了哈。满心期待说那一天很快的到来。那看看这些美国啊、日本这样动作这么大，那如果我们都不准备的话，好像说不过去，对不对？对不对？那接下来是那个我们的事情了啦哈。就好像有一次日本在《自由时报》哈，那个 F-18 下来的时候，有一个《自由时报》的社论就这样讲，他说：美日韩都已经准备好了，台湾准备好了吗？他反过来问了：台湾准备好了吗？最后我比较认同他那个文章的原因，是因为他说台湾最后毕竟要回到旧金山合约的那种范围里面来去做正确行事。那我们今天的这个上课就到此，报告完毕，谢谢大家。